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。是，无功百足，行不及蛇。灵机有意，飞不如鸦。嗯，马有千里之程，无人不能自往。人有凌云之志，飞运不能腾达。哦，文章盖世，孔子困于陈蔡，武略超群，太公垂钓渭水，导致年幼，不是善良之辈，颜回命短，实非凶恶之徒。嗯，尧舜至圣，反生不肖之子，古所完呆，却生大圣之儿。张良原是布衣，萧何成为县吏，晏子身无五尺，能做齐国首相。孔明卧居草庐，做了蜀汉军师。嗯，楚王虽雄，难免乌江自刎；汉王虽弱，却有万里江山。满腹经纶，白发不地，才疏学浅，少年登科。嗯，蛟龙未遇，潜身于鱼虾之间。君子失时，拱手于小人之下。天不得时，日月无光；地不得时，草木不长；水不得时，风浪不止；人不得时，利运不通。盖人生在世，富贵不能移，贫贱不能欺，此乃天理循环，终而复始者也。